松鸦常年栖息在针叶林、阔叶林等山林中，外形与生活习性类似乌鸦，翅膀上有灰亮的黑、蓝、白三色相间的斑纹。松鸦可不是吃素的，除了吃种子，还会吃虫子，甚至还会掏别的鸟窝，是杂食性鸟类。繁殖季主要以金龟子、松毛虫等昆虫和幼虫为食，早春、秋、冬季则主要以松子、浆果等植物果实和种子为食。聪明的松鸦还会把吃剩的食物藏在树皮和树叶底下，等饿了再翻出来吃。入冬前会将食物储藏在泥土中。除此之外，它们擅长模仿捕食者的声音，降低被攻击的风险，也会模仿人类说话。前段时间，林业局的工作人员送来一只松鸦幼鸟，可是它好大的嗓门，连蹦带跳到办公室门口一直叫，一度往人身上飞，同事被吓得连连后退。等到它羽翼丰满，能够自主捕食后，就可以放回野外啦。